不想大声说拜拜，能勇敢爱就勇敢，在那为爱死过的心，总有一天会再回来。你必须大声说拜拜，就算有眼泪。等到天没人入睡，等到姑娘把口弦揉碎，等到我把心儿唱碎。来吧，展示。巴掌大的小东西可替我省了不少事儿。顶部是硅胶材质的，家里炒完菜锅底残留的菜汁用它一刮就干净，盘底残留的油污用它清洗起来也特别方便，关键还特别便宜，盘它。等到天边月亮如水，等到姑娘把口弦揉碎，等到我把心儿唱。等等等，别，你个败家娘们儿，怎么把饮水机给扔了呀？你看看，人家大富人家都在用这个茶吧机了。你看，不仅换水一点都不费力，而且还送两个水壶，烧水的时候还能自动上水，烧水还能可视化查看温度。家里来客人泡泡茶也很有面子，储物空间也足够你用了。这个东西叫清洁软胶，只沾灰不沾手，延展性好，可以随意揉搓，轻轻一按，灰尘就被吸附走了。家里的缝隙角落、车里的卫生死角都能清理得很干净。我沉沦几回，听你清晨的美，千风百媚，偏偏只为你花醉。土地不收，长出火花把地丢。我总用我对你的真情，我总用你的。比较小，缝隙不好刷洗，有了这个多功能地刷就方便多了。家用三角刷毛，还有刮水功能，它可以120度旋转，用它洗马桶缝隙边边角角都很方便，可以一边刷洗一边刮水。别再天天清理微波炉了，是这个微波炉防油罩，加热食物的时候把它罩在上面，掏和油污就不会飞溅，还能保护食物加热后不会干燥，蒸馒头蒸包子口感超好，放冰箱也不串味。有的风把花吹开，花谢碗盖菜啊，盖着放冰箱防止窜味儿啊。来，给你这个家用的一次性保鲜膜，它有松紧的设计，可以牢牢的密封各种大小碗盘，用完以后直接扔掉就可以，一包有好几百个呢，可以用一年都用不完。等到天边月亮如水，等到姑娘把口弦揉碎，等到我把心儿唱碎，等到你的心全。不要再这样往墙上打孔了，现在的有钱人都在用这个免钉贴了，免打孔设计，直接粘在墙上就能用，再拧紧螺丝帽，不会伤害到墙面，哪里需要粘哪里，家里的壁画花瓶都能轻松上墙了，关键承重效果也非常好。